微微认为呢，这个月19号 Trump 币就要解锁了，可能会拉盘为的是出货，而在 TAL 还有这个 RNDR 是因为达突破了，所以它也在起飞。那么像 Gala 和 Audio 这一类的币呢，会在夏天反弹，是因为音乐节的相关问题，因为这些币呢都有一定的娱乐因素。那么如果想玩一玩小盘的币呢，OPUL 和 ANML 是可以去推荐看一下了。对大户来讲呢，莱特 LTC 和 Link 是比较稳定的稳妥的选择。那么同时他认为比特币可能会在11.9万美金去受到了拒绝，而目前整个加密市场会冲4万亿美金的总市值，可能这时候平掉多头仓位是一个比较好的地方。那么他认为接下来的比特币的走势会这样的冲高之后快速的去回落，再回到11万2千美金附近。那么在11万5千美金附近也可以进场去再做一个多，然后再去寻求在这里去结束多头仓位。